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我们采摘一些牛油果。牛油果营养丰富，它不仅含有钾和其他的丰富的微量元素，而且最主要的，它含有对人体健康、心脏健康特别有帮助的油脂，比如说 Omega 3、Omega 6和 Omega 9。所以我特别喜欢种 avocado， 我们家有4颗 avocado。这个 avocado 牛油果也可以采摘了。这个 avocado 牛油果，它只要这个皮已经开始粗粗巴巴的有疙瘩了，这就都好了，就可以采摘了。今天这棵树上，这个牛油果结的可真多。然后呢，我们再采摘一些牛油果，先采摘一下底下的，比较容易采摘。抓上这儿来。采摘一些底下的这种比较容易勾得着的。你看麻麻点点的啊，只要巴巴缺缺的，就是疙疙瘩瘩的了，这就好了，就可以采摘了。你看多少呀？都很多。对，今年特别多。哟，压着我的菜了。这个同样呢，也是留了一点把，这样的话我们就看看，今年结了很多。这是第几年啊？第3年还是第4年？那个大。今年是第4年，所以说结了很多。去年才结了几十个。所以自己种牛油果4年左右就能大丰收了。看我们牛油果，我们现在基本上都不大管它范儿，就是给它上点肥料。那个底下那个，好了。它还有了。你看看这个地方呢，这些枝子都被压弯了，看这边呢枝子都被压弯了，把它剪掉。你看这边这。剪2个枝子，我看就能剪1筐。所以说，这个种牛油果的人，他得赚多这个钱多容易赚呀，一个1块钱。那边我去捡，够不着了吧？对，够不着了。够不着了，我去捡。来，你看这边很多这个。嗯，对呀，每个枝子上都是滴了巴挂的。滴了巴挂的很多的牛油果。对，这棵树今年大丰收。你看。丰收的喜悦，从内心发自内心的笑。你看看，天，这个圣诞节期间到新年基本上都要把它剪掉。你要不剪掉的话，它就会影响这个来年的这个开花结果。所以你看这些基本上都可以了。好像有一个掉地下了。看很多，而且这个，你看不小心就漏网了。看，很多的。就给他们采摘摘1筐这种牛油果带上。然后它这你别看这么一箱子，
还有就是几个枝子，2个枝子是那个出来的，3个枝子。然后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点击屏幕下方的连结，订阅、转发、点赞和收藏，谢谢大家。